观众朋友，今日讲好模方向收看福起来係阿明姑劉孝明。福起來今日有唱到係來自我哋苗栗的水美的藝術家，我哋鍾義正先生來到我哋現場。一般細時節有學過台詞，但是後來又從事無窮樣嘅一種藝術的創作。今日來到我哋現場，我同我哋分享講，而後來係樣嘅經驗過來，而係為水美的藝術創作同時，喺12年來，而喺台灣同中國開過無窮嘅展覽，有乜嘅心得，我哋馬上歡迎今日呢義正先生來現場。義正先生好，主持人好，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來自苗栗的鍾義正。義正先生今日嗰啲訪問來到我哋現場，同時咪帶來很多嘅作品啦，嗬。我再請問一下，因為頭先我哋節目一開始嘅時候，你有講到講，以前有學台詞嘛，對，但是後來又冇從事我哋嘅水美的藝術嘅創作，你咪同我哋觀眾朋友大約紹介一下講，萬些一啲算是學台詞嘛，嗬，純粹水美相關嘅一啲學習嘛，嗬，同我哋觀眾朋友紹介一下好唔好？好，其實我細時候家下，我係到我姨嘅屋企，好，我姨長期係當戲房寫台詞，嗰叫咩當戲房畫水墨嘅，軍人軍官，他因為他的關係，他經常下了班之後，然後都到他的書房去創作。那我小時候我住在他家嘛，然後我就很常會去他的書房去串門子啊，然後他就會經常跟我邊寫字邊跟我講，邊寫字邊跟我講，就這樣子長期聽下來，其實耳濡目染之下，其實我覺得那個應該是啟發我的一個很好的一個起點啦。對。咁後來講，因為你這個嘛講，這個其實學台詞這件事情，當初本來印象係幾好嘅嘛，嗬。對。咁後來你冇繼續行下去咯？嗰樣時係我小學時候，然後但是到了都我差唔多國中家下，我都以前我讀嗰樣時嘅時候，為升學會比較有壓力，所以我就只好先放在一邊，都抹一下，然後但是後來又碰到一些很好的朋友，他們是學舞蹈叫做學舞蹈嗰叫嘟嘟好，叫講叫我來高雄考中華藝術學校，嗰叫都冇話講我來順沙考美術科嘛，我講好啊，我都要考看咧，結果都係考上，嗰時候我就係第一屆。對，喺你面嘅算下來其實係真係喺中華藝術學校第一屆嘅算是學生嘅其實係對北部都係同高雄來讀書，我緊張冇？講我緊張冇，其實唔係呢，其實嗰時候我就係一群小朋友搭夜車，3更半夜搭夜車，然後都跟媽媽、父母親都講好了，然後搭夜車過來考試的。然後考上之後，其實我們大家都很快樂。但是後來一起討論的時候，我們都說：天哪，我們竟然可以那個年紀那麼小可以去架抽查來抽壓查過來嚟考試，其實後來真緊張嘅。因為嗰時就是講，雖然講初中畢業啦，初中畢業考嘛，雖然講初中畢業，但是有稱啊。對。學嘅跳舞嘅，然後考嘅藝術嘅嘛，冇咁樣嘅。嗰時其實對苗栗一般人來講，我話你係我哋南部人去北部讀書考試，可是嗰時候談到講，北部嘅人到我哋南部來考試，但是因為嗰時中華藝術學校算是國內嘛，授書，有專門書嘅用藝術嘅一啲方法書寫人嘅。咁嗰時係全部住校嗎？對，我就嗰時候考過來，我就冇乜地方可以，可能就是說親戚也就可以喺咧，嗰時候我就都喺到學校嘅宿舍，所以嗰時候我就全部都都喺鄉下嚟，喺到鄉下嚟，都住在學校的宿舍裡頭。冇鄉內嘛，喺鄉下下。對。我媽你啊，對，不過伊哋喺學跳舞嘅，練舞跳舞，伊哋學啥？然後水美嚟水。對，不會。哦，嗰時我嗰時候我的學校我覺得學校幫我們安排的還不錯，是各科還有影劇科我們都會混着，但是都是女孩子。對。你嗰要走音啊，對。因為他按路按人過來，你有得走音，腔響也有得走音。對。其實你都唔會感覺到嗰熟冇得感覺到嗰強。對。
嘿，所以那时候我们那一间宿舍几乎都是美丽的。我问的问题，这时间美丽下来吗？不会讲行吗？他跟你听话不会讲行吗？还是全部讲国语？其实台湾爱的没有讲过，其实可能我唔想本人谈到，都用喇叭讲。时代下时我讲行吗？对，讲本人快发时我讲行吗？对，因为有时可能地方的那个乡情不同哈，古时候我哋有时都会条条用讲法把个要谈公用的模样都按你摸拿嘿。对，佢嗰時間這個下來算是米食版嘛哈，可是米食版一般好嘅大部分咧行西洋嘅吧？全部都有，它也有中国话哈，然后也有书法，对，唔過這樣子其實以前啊同阿姨從嗰度看到嘅、學到嘅哈，都係跟那種傳統嘅大寫意的水墨，還有真正的那種很，我覺得很有氣勢的那種書法。那唔過我一學到以後，我看到我老師教嘅係。小型的寫意畫，應該說寫生畫，他是從寫生開始教我們，所以那時候他給我感覺是，怎麼跟我想象的，我當初接觸的是不同，所以那時候我就比較沒有感覺，所以我就沒有很認真的去畫，所以我反而去選立體組、立體雕塑組，對，嘿。可是後來畢業嘅時間，你要作品嘅，後來你試試你行嘅路用啊，的立體雕塑也一條路係咪？我畢業以前我都有想講，我按嚟行立體雕塑組嘛，因為講真嘅，立體雕塑組哈，行咗動到用具，還有空間，並不是說一般在家裡頭就可以做的。所以後來我在畢業前我就思考這個問題，然後後來我想說，我應該要轉平面組，然後我就剛好我就覺得就這麼剛好，我正在想的時候就被我碰到三民家商的一個何崇老師。他是做室內設計的何崇老師，然後那時候何崇老師他又很願意收我為他私底下的弟子，所以那時候我跟他學了蠻多的一些繪畫的技巧、手繪的技巧，而且他也給我咩本來懂基礎很扎實的功夫，然後尤其是其實那時候我還蠻喜歡他的畫，因為那時候我看到他的畫的線條的時候。我感覺佢線條哈，都有那種張力，還有生命力。那時候我的心裡頭，我都推想講，我見過我沒有畫過案呢，所以他其實影響我很大，對。嗰種欣賞，而這個本身畫嘅算是畫落嚟講話，而形容嘅一種派呢啊。他其實佢畫嘅算係傳統誒，他畫的一些人物畫，其實我覺得還蠻生動的。對，我覺得他的一些。都是屬於比較應該說寫生畫，對。可是他可以把線條畫得很棒，讓他在畫線條的時候，能夠呈現出那種氣勢，還有那種瀟灑度，哈，然後就是讓我感覺，這條線條哈，本來就一個很平凡的線條，竟然可以畫出它的生命力，對，所以那時候真的是影響我蠻大的，所以我一直覺得說我很幸運，我在這一路。可以碰到這麼多很好的老師。可是後來對立體的雕塑專心啊，能做平面呢，算是美術的一個創作。對，那一部分行都會叫呢，美術的創作一部分啊。其實後來何崇老師，然後接受到當時有高雄有件班落設計，班落室內設計，他接受然後接受因為接到上班，然後我上班一陣子以後，然後因為我生小孩嘛，哈，我還有嫁到屏東醫，然後要這樣子彎彎反反。那時候早期還冇嗰啲高屏大橋，嗰時候我按嚟勞動演哈，嗰時候嗰樣成日老公誒，按嚟太辛苦誒，然後我都留工作拿專業我卡做，然後我叫圖家我當拿到公司一叫，然後唔過我發覺按嚟其實。會影響到我嘅生活，嗰種好喺香港都變到講，我都全心投入佢帶生意咧，對係。剛才講法，咁後來要乜嘅時間要開始接觸到水美的一個藝術創作咯。其實嗰樣子嚇，我係愛帶我生意嚟學書法，也我同佢開始講，因為我帶佢學書法，結果佢冇學好，變到喺我。
头旁边的人，你这个有底子啊，有基础啊。点到爱学个笔记行啊吼，个书法老师讲诶，以前啦，我从你来个头诶。學書法好啊，個好啊，講下都係學。結果我下醫下胎師下下醫哈，結果我都更下更有興趣，嘿，個一直到臉書有串起，好，臉書串起來之後，我又不小心我又頭臉書上面又看到何崇老師 po 了一張圖，給他貼了一張清明上河圖，台灣的清明上河圖，跟我都看到，佢可以攞清明上河圖畫到暗活潑哈，我都又燃起了我學水墨誒那個興趣。嗰時候我都開始要請個水墨老師一學安咧。你嗰時嘅清明上河圖係用水墨，用水墨。嘿。嗰時其實個老師以這個本來嘛會用水墨吧，係咪？對，其實佢係學室內，室內設計嘅，唔過佢係設計，因為它有底，它有那個水墨的底子。對，我唔能我講，有線條嘅貼片，因為其實剛剛講有一個有算是室內設計嘅工，我說我講底子嘅人吼，一個畫線條嘅部分，其實我比較講係真係係水墨出來嘅人。個線條嘅感情嚟講嘅話，其實真係會畫嘅完全冇共用啦。對。咁後來你就開始學擺時水墨一個算是水墨的一個學習，咁你學幾久啊？差唔多，我從這樣時開始學，其實我見到一下還有吧。見到我讀研究所，包括研究所，我也是走平面創作設計。對，其實我這一路來大概差不多有12、13年。對。嗰時萬世學過台詩，但是他也有因為這人嚟學台詩，結果冇想到台人把台詩也學也有興趣。休息一下我下個節目我哋賣嗰度個精彩故事哦。翻過來，復起來嘅。上節目來自我的苗栗，但是加到我的萬丹的鍾義正先生來到現場，同我哋分享講，當初做乜嘅要重新開始我哋嘅水墨藝術嘅創作。我想問一下義正先生，因為其實這個成立的一段到中華藝術工作團隊嘛，嚇，當初儂會想要成立一個團隊呢？其實我就應該可以也係仲夏藝術工作團隊哈，其實係我的老亞同好哈，好朋友、好姐妹安尼一起成立的啦哈。因為講真嘅，水墨哈同南部算懂競爭，唔過我哋嘅理念都會認為說，大家團結反而可以找出自己想要的東西來，所以我們不想要，就是說各個自己去單打獨鬥，所以我們才會團體一起。團隊合作去做這個事情。我等於講一定人去作戰啊，無論一群人去作戰過好，係啊，我上邊嘛一定全部人向下打嘛過好。但是問題係講，你這頭先講係南部嘅水墨藝術的市場幾競爭哦。對，其實很競爭。我之前講北部嗰個競爭呢。點都北部冇，我知道冇。真哦，對，我一直我感覺到講，譬如講藝術創作啦、水墨啦，好像安尼能夠古典嘅啊，可能喺咩北部其實發展以前發展得過早，嗰屬於嘅市場過大。冇想到講嘅南部嘅市場其實幾競爭。因為南部嗬，一向係感覺嘅啦，因為南部學水墨嘅嗬，其實冇北部暗多。然後還有南部資訊冇北部暗發展的暗好，嗰時候南部一定會競爭會較大，對，嗰時候其實就係講有一群，他個人有共同嘅愛好嘅人，共下來組成一個團隊嘅嘛，其實資源可以分享啦。對，其實同時資訊嘛可以他個人去分享一件事情。佢哋講即係有一個筆名叫做義墨嘛，嗬。當初你做乜會按一個筆名咯？其實當初哈喺我一個好朋友，佢喺度台北，佢喺學姓名學，咁有一擺我都老佢討論到，
名字的问题，我记得讲，我发觉无笔名呢，其他人讲的啊，你说我本名走天下，我这么，我讲用完名的都好诶，对我对我嚟讲，用完名的都好诶。结果记得讲诶，冇，我知道艺术家哈，还要有笔名，张有咁嘅气势，你啊，佢記得冇話講誒，安尼唔要取筆名，冇講好啊，哈，我記得還有幾多塊是冇愛生肖啦，哈，幾多塊是一起誒，都依照我的生肖一起。我講有一個乙，那個3點水一個金，那個乙，有講那個乙哈是古河水的名字哈，它算是很時間很長的一條的古河。他說它是一個很包容的一條河，然後也是勇敢的意思哈，然後所以他就問我說，可不可以用這個儀跟你的儀真的儀哈是同音？我說還不錯耶，然後說那墨都係老年水墨有相關嘛，然後他就去用儀墨去算。還跟我的那個生肖啦，還有這個行業啊，還蠻搭的。給他講那就用乙墨好不好？我說好啊，所以我就很高興的就一直用到現在。剛才對差不多1多年開始用啊喏。差不多用張2年。張2年，不是乙墨這個人其實蠻算過優啦。對於講，我哋突然看到上面寫乙妹的嗰種作品來講，我把當2年聽聽。安久誒，最近這幾年的新人。對。好，嗰個其實唔錯啦，有幾多位藝術家即係攞愛的筆名啦，因為其實有時間睇嘅用個名嘅團嘅以後嘅作品來講，我感覺我合一些，因為人哋提供其實這個後來睇中國啦，睇台灣其實有開過展覽。對。想我請問一下講，其實中國的市場同台灣的市場，看水墨的藝術以後有冇相同地方嗎？其實中國大陸哈，佢幅員廣大，佢真的是人才太多了，人也很多，所以他隨便去抓個1、2個會畫水墨的都很簡單，非常非常的簡單。然後反而是台灣，他承接了2獎帶過來的人才，所以那一段時間中國大陸其實是有一個斷層的。哦，有斷層哦。對，我一直以來，我一直覺得講，其實係算是中國自己嘅一啲，算是一啲我哋講國粹嘛，係藝術，不是人一直都有人呢。他們有人，但是那時候他們的文化鬥爭的問題，所以他們是停斷的。哦，大師都停頓征服了台灣的啦。對，所以我覺得他們也是這幾年，應該說這10-20年來哈，然後開始又再重新補回來。但是就像我剛剛說的，他們人才太多了，所以他們的競爭會比台灣還要大。真的很大，然後他們就會想辦法去發揮他們傳統的水墨可以有什麼變化，到他現在有很多的新水墨，他們可以發展出新水墨，包括我後來去跟中國大陸學散風水墨也是一樣的，也是從他們那邊學來的。乜叫做新水墨？就是它是用傳統的水墨去做不同的延伸和不同的圖，應該說，去做它的變化，但是它還是沿襲了傳統的水墨的精神。對。等於你講，其實雖然講伊個後來有一啲傳承，但是伊個後來接下來以後，伊嘛學習嘅軌道，譬如講，我哋講其實後來軌道嘅算是水墨的態勢嘛，比強過去中國去做欣賞嘛，哈。然後同時即係講，而家嘅人才嘛，嗰頭嗰數睇下要一兩10年地步，其實中國大陸都開始有大量去發展嘅東西，甚至發展嘅新水墨。咁你幾時就去交流以後，我都發現到講，其實相對台灣咯，台灣的我哋還是算是屬於傳統嘅水墨的路線，係咪？台灣哈，它一下都變到講傳統的路線沒有哈，然後不過還有台灣比較偏向於自動性技巧，去做當代的一些當代水墨，那我自己我會比較偏向於傳統水墨，因為我知道啦，你要把真正傳統的水墨可以畫到很，我覺得要讓我自己很滿意，我才會想要再去走當代，因為這個當代的基礎還是在於傳統的水墨。對。嗰時等於都講，其實
对我用安尼伊的发展来讲的话，虽然讲是我们台湾算是有传统水墨的一个带哈，但是后来一路发展出一个新的水墨，好当代水墨哈，当代水墨的基础。但是对于中国来讲的话，虽然伊中间有传过差不多10年的时间，但是后来伊接到以后，伊开始开发的一种新的一个水墨的意思，等于你讲无同样的路线，后来都行无同样的一个发展。一定会无同样哈，不过。一下网络哈资讯量实在是太多了，其实两边都是交流的。冇錯，就像我頭先講嘅，我以中國大陸嘅老學嘅到嘅新式水墨，跟嘅到尾我來台灣嘅大學，喺度也講嘅，就是比較屬於對當代的水墨，對，係。咁即個呢學習學到勁嘅，其實聽講雖然講念古來水墨嘅20差唔多12-13年嘛，其實幾多年嘛一路提學，咁即個有特別因為講，唔即個個擅長冇得講唔夠好嘅主題，冇得一種技術的方法啦。我研究較喜歡以連間嘅水墨嘅筆墨的線條，因為其實我覺得水墨最難的地方，也是最簡單的地方。其實很多人畫水墨畫到最後哈，我覺得就會深深的體會到說，其實線條是很重要的。你要把一條線條很平凡的線條去畫到有生命力，甚至有張力，那我覺得那個才是最難的。所以為什麼很多人你會發現，現在很多人想要把蘭花畫好，但是又礙於它的線條好像是會卡卡的或怎麼樣，所以我就會想到，我是不是應該要把線條把它學好來？所以我又再返回去，又再重新學線條。因為像我哋冇學過，算是水墨藝術嘅人，我聽講講，其實咁有咩路？我講啊，有咩路過去練筆法的問題嗎？對，因為其實剛剛我哋常常會看到嘅，算是臉書上面，然後面書上面有嗰種短影音有嘛，常常會用一筆畫出菊花，一筆畫出蘭花。我現在想講，你一筆同一筆。冇咁樣，你係咪一筆有漸層啊？一筆就全是黑，嗰時我就想講，像樣嘅東西，如黑面頭都講，因為我還是無法理解，因為我就說非常門外的門外漢，其實呀都喺我頭下講，其實那個就是最難的地方，真的，一筆有漸層啊，我的一筆都一筆黑啊。還有你畫出來的線條。你要有那種張力，你要感覺。很多人就問我說：“你的線條要怎樣畫？”其實我也很難去描述，你知道嗎？我們懂，我們唔點樣用伊老師講，我講你都會畫落去，就是要練就係。我甚至我去教哈，我可以一條線的哦，畫個一刀子100張。哦，嘿哦，那麼很大張哦，大概差不多70乘以140公分，我就可以單一條線條就練掉一刀子。咁問題係講，你的線條可以練係一刀子的話，對。但是問題係講，你畫圖嘅時間，譬如講，我哋今日看到有最大嘅，也畫個多擺。也我都也一種聽聽。其實一種哈，當初我幫一種講，我自己是想要去突破它跟傳統水墨又不同的，冇錯，它跟傳統水墨完全是不同，它其實帶一點自動性技巧，然後但是又有傳統的筆墨功在裡頭，那但是我的墨是改成用白粉去代替，所以那時候很多人看到我這張的時候，其實有不少人說，你這張是沒有完成的嗎？哦，係用水墨的藝術來看的話，佢從冇完成，但是對相對其他藝術的角度來看的話，它是完成的啊。對，但是我們可以用不同的角度去看。對，然後包括我剛剛說的，我有一些就是學能量學的一些朋友，他看到這幅畫的時候，他就說：“我覺得你這幅畫是很有能量的。”我說：“你說對了，我就是要找你這一種來跟我去看這幅畫，因為事實上我當初其實我在畫這幅畫的時候，我就一直在想說，我為什麼不把我想要的，就是心裡頭的那種澎湃、那種能量，把它畫上去呢？所以後來我就嘗試去做各種技巧，去把它呈現出來。對。
嗰所伊正先生，伊唔單止去把傳統嘅水墨嘅藝術做伊嘅創作，同時伊嘛重新歸以前度講，我用一把大嘅大河，等可以創出一條新嘅路。休息下喎，下個節目我哋埋嗰度，好精彩故事。翻過來，福起來嘅。所以呢節目，我哋來自萬丹嘅新橋，我哋從義正先生來到我哋現場，同埋分享講以及個嘅水墨嘅藝術作品，我哋嘅天象。我都想問一下先生，因為其實天象看看了，真正都唔算是我哋呢傳統嘅水墨作品，因為其實因為我哋講佈局來講嘅話，其實真係幾像我哋使用嘅一種作品吼。對，係，其實一種作品咧，我去做一種作品嘅時候，吼，其實我當初我喺想講，我跳脫傳統水墨，但是又要把傳統水墨把它加進去，所以我其實我都用想講誒，我係咪可以用現在很流行的自動性技巧把它加進去，然後所以我就嘗試各種，那時候我家的地板哈就攤了好多紙，然後就嘗試很多的那種技巧，然後我發現這個是我想要的，然後我就用它這一個的技巧來去創作這一個，對對對。你看好了也會嗰種整個那圖像的嗰種張力啊，其實都從我哋傳統的一般的水墨藝術品來講法，其實看好了個點清，好，譬如講我哋隔壁也會，好，其實看好了也會一個看好了比較像是我哋傳統的水墨，看到留白啦，好一啲靜物的畫作，但是問題係也會荷花的展現方式有冇多共用？對，嘿，其實也荷花畫法哈，嘛係從中國大陸給它學過來嘅，嘿。其實當初我對畫嘅荷花噶哈，我對我研究當久哈，我甚至於留給一個老師聯絡講，我留給學嘅種嘅荷花。其實那時候，我去跟那個老師學的時候，他也很意外，我是從台灣過去的，然後他甚至於他就想盡辦法用他的模式去跟我講，因為我是在線上學的。其實中國大陸線上教學是很流行的，因為它畢竟就像我剛剛說的幅員廣大，跟台灣比較不同。台灣喜歡在線下教學，對。那所以那時候我去跟他學的時候，這幅畫去跟他學的時候，他想盡辦法跟我講怎麼樣，用什麼東西添加了什麼東西呀，或者說用什麼技巧去畫。可是到我手上的時候，其實事實上是完全不同的。然後後來我又自己又再去揣摩他說的各種的方法，結果就有一天下午中午，應該說正中午的時候，我就想說，我來試試看，然後就這麼不小心就又被我給試驗成功，所以後來我就用他的技巧再去畫這一幅荷花。這幅荷花，它其實事實上有一點像水彩的技巧，對。然後，但是很多人都想要問我說，這一幅畫到底是怎麼畫的？其實我想要說的就是說，你就是用水彩技巧去畫，然後但是你的紙張就變成水墨而已，也就是說，最後就是控水能力。對，就是這樣子。但是我講。技術的問題我唔知啦，因為其實我都喺門外的有門外的，但是我感覺到講，因為大家那幾個點，會讓我覺得說，其實有一些我能講，因為我哋更加會做幾套作品以後，對於我哋呢傳統嘅算是美術史來說的話，對有一啲分界點，係其實從攝影機出來之後跟攝影機出來之前，它有一個很嚴重的分界點，尤其是。畫面的一個取角的時候，因為從我哋傳統來看到安尼一種算是荷花的水墨畫法，移除了個荷花個清楚以外，也會壓白個都個清楚。但是後來發現壓白的部分，你用了點去把它柔焦了。對於我哋的攝影來講的話，等於就好像說我把中間的主題給獨立出來之後，以其他全部柔焦化，好的變成我也不想去畫一個很精準的葉子，我甚至不想讓你知道它背景是什麼，但是我就把它點把它點出來。可是按照柔焦化的一種方面，對景觀影來講的話，其實它是可以接受的。對，其實應該這樣子講說，當你一張畫哈，如果每一張都是很清楚、很精細的時候，你的畫眼
好画的画，眼睛的眼，画眼就会没有一个焦距，没错，就会没有一个画眼。那说实话，你就已经失去了那一张画的主题的意义是在哪里了。所以后来我就思考说，我到底是要把荷叶画出来呢，还是就是用比较我们传统水墨去把它晕染的方式去做？所以后来我就改用传统的晕染方式去下笔。可是你晕染也没有晕出那个，也没有染出那个形嘛，连那个形都没有出来，对，如果你两个柔焦开到更大，对，就变成一个光圈了。对，其实这个就是观众观看者看到它像什么，它就是什么的意思。因为其实我发现到讲，你这个唔单止讲在技术上面有做过多的创新嘛，哈，其实你睇啲算是画个挺难，譬如讲画个杂的啦，甚至画个细山的，像个山的部分啦，吼，你这个很用，我开始画山的面。其实畫嘅山裏面吼，都台灣喺度講嘅，喺中國大陸學到嘅搞藝呀蘭花師傅嘅係一個和尚法師，他也是喺度伊展覽，哈，同時佢沒有展覽，我都看到佢圖，佢線條，我當喜歡，講我對伊主動伊老佢情意哈，佢佢都當意外講，你怎麼會想要？反過來跟我中國大陸學，我說因為我看到你的線條，讓我感覺有一種安逸，就應該說很安靜的感覺，然後讓我感覺你的線條就是有生命力。然後後來我們就互留聯絡方式，然後一直到現在我們都還有在聯絡。然後回來台灣之後，他跟我交流了不少東西。然後有一次我就問他說：“你可不可以，你就乾脆我就拜你為師好了。”結果他那時候是用很開玩笑模式去跟他講，他說當然可以啊，那你就當我台灣的唯一的一個嫡傳弟子好了。其實我學到現在，我1年前我才知道他原來他是弘一法師的弟子的弟子。我說哦天哪，我之前跟你學我都不知道。你都表示講，你這個唔係講因為啊，係蠻你的名嘅嘢，你真係都看到有藝術的作品吼，係嘅。咁所有的作品底部啊，你這個話有影響過陳美儀的作品嗎？我最近這幾年，我還是會回歸到說，畫閃風技巧，還有這種線條的東西。尤其是閃風，有一幅畫，它是畫那個雞冠花，那因為雞冠花幾乎都是線條，那我就用閃風的技巧去呈現它。其實閃風技巧畫出來的東西，它其實線條是一個很活潑的，哈，它活潑到你沒有辦法確定你下一筆它線條會出現在哪裡，很多都是意外的。那你那種意外，你又要可以掌控到它，說你會覺得說這個位置就是我要的。所以其實閃風的技巧並不是說我們一開始想象的那麼好學的。那但是我那時候我也是一樣，花了還蠻大的心思在去練長風，因為它是很長的風哈，然後長風的技巧去畫那個線條。我還是回歸說，我的運氣真的很好，對，我覺得上天真的是對我很好，他就這樣子眷顧我，我覺得讓我學到還不錯的一些技巧，然後所以那時候呈現出來的就還是我想要的東西。對，那一直有的問題哈，想問那個，譬如講有乜個技術哈，是特別適合畫哪一個類型的？不管是靜物也好，或者是什麼之類的，譬如說閃風，它有沒有特別適合畫某一種，譬如說花也好，或者是什麼之類的，有按類的分野嗎？以一般來講，他們是不想要這樣分，但是我個人我會去分，我個人真的會去分。就像我剛荷花，那我可能我就會用傳統水墨或水彩的模式去畫，好，然後但是蘭花我就會用比較偏向這種線條。那像我剛剛說的，譬如說那個雞冠花，或者是說有一些比較藤蔓型的東西，譬如說絲瓜啊，還有一些葡萄之類的那種藤蔓型的東西，我就很推薦用閃風技巧去呈現。對，嘿。咁等於講，伊其實有個技術去表現幾種東西嘅時候，其實我表現到夠清楚嘛，夠完整。對，它可以呈現出你要的那一種狀態。其實到最後就會變成說，全部都是融合到七個愛的東西，對，所以我會
四处去学不同的东西，是这个原因。像这个喺中国同台湾有开过不同的展览嘛，哈。佢两岸的人嚟看有個展覽嘅時間，伊哋嘅反應有冇共樣冇？中國嘅導嘅哈，老台灣嘅展覽一下捱感覺啦哈。其實中國嘅導嘅可能係因為政治嘅不同嘛哈，還有民情不同，他們在辦展覽的時候會比較屬於比較嚴肅。那台灣的辦展覽，你會發現台灣辦展覽哈會懂活潑。會辦一些，順便帶一些活動，講座之類的。對，會不同，其實是不同的。但是伊哋對人家作品，譬如你自己嘅作品來講嘅話，伊哋反映嘅面向會冇共樣冇？其實唔會嘅，其實亦都唔會嘅想法。其實就像我哋講啊，因為一下嘅呢資訊交流實在是太發達了，我們也會學他們的，他們也會學我們的。嗰時候學來學去。已經冇講，也係算係從那度學過來嘅嘢。對。那其實藝術這種東西，其實除了講人家藝術創作，有時會受到，譬如說政治因素啦，好冇嘅。但是其實大部分的政治，算是大部分的藝術作品來講嘅話，其實都冇，你講冇乜個差別的啦。好多有時講啊，台灣做藝術創作同歐美的其實也差不多，只不過我們關注的點。可能不大相同，如此而已。對。喺節目嘅最末啦，對未來有乜嘅打算，冇得期望？很多人都問我說：你畫那麼多作品，為什麼不多辦個展？那我就跟他講說，我現在的作品哈，我喜歡了，但是之前的作品我又不喜歡了。就會被我淘汰，我的作品永遠都累積不到那一種程度。我是希望說我自己可以跳脫那個，應該說跨過那個坎，說不要再去一直去想說我到底可不可以把就是說以前的作品可不可以就是說呈現到現在？我覺得我會在意這一點，對，所以我是期許說我自己可以趕快再累積更多的作品啦，對。嗰時雖然講啊，哋義珍先生，而且12年前又重新開始接觸到啊，哋水墨的藝術創作，但是也12年來，其實以這個每一年都重新學習我哋最基本的功法，同時重新學習我哋的創作。今日感謝我哋義珍先生來到現場分享安精彩故事。感謝主持人，感謝觀眾安之聲。休息一下，我哋聽我哋先生來向下運動哦。我看福喜來嘅觀眾朋友，記得去我哋面書網站，還有到我哋客家電視台 YouTube 把我哋影片分享出去哦。